朋友，你好呀。小朋友，小朋友你好呀，我是著名的大猴强先生。强哥，我改行不伐木了，专门小朋友你玩，我本领可大了。强哥抢我讲故事，样样精通，你下命令吧。给我先跳个舞吧。我的舞你是不是跳得很棒啊，要不要再来一次？小朋友，看我刚买的新鞋怎么样？你小心别弄脏了。来来来来来来，我强哥名不全，唱歌我都觉得难听，还是给你放原唱吧。小宝贝，快快睡，梦中会有我相随，陪你笑，陪你泪，有我相依偎。小宝贝，快快睡，你会梦到我几回？有我在，梦最美，梦醒也安慰。嘴角衔着相思泪，山间柳徘徊，彩霞伴双飞，惊鸿一瞥梦后退，离开也让春风醉。让我们都起床，就让爱飞快过河道，爱你
我本领可大了，唱歌跳舞讲故事，样样精通，你下命令吧。给我先唱个舞吧。我的舞你是不是跳得很棒啊？要不要再来一次？啦啦啦啦啦啦，我强歌名不全，唱歌我都觉得难听，还是给你放原唱吧。哎，我真的太忙，天天在那里，我强歌都随便给人讲故事的哦。既然是小朋友你要听，那我就讲给你听吧。孔融让梨。孔融四岁了，一天爸爸的一个朋友来了，手里提着一篮黄澄澄的梨子，孩子们快来吃梨了。妈妈端着梨喊，妈妈端着梨走到孔融面前，孔融想了想，挑了一个最小的梨子。爸爸妈妈都很惊讶，就问整儿，你为什么挑最小的梨呢？孔融说，我的年纪小，应该吃小的，大的让给爸爸妈妈和哥哥吃才对呀。爸爸又说，弟弟年纪比你小，弟弟应该吃最小的呀。孔融笑了笑，呵呵，我是哥哥，弟弟年纪比我小，我应该让给弟弟呀。小马过河。小马长大了，一天他驮着一袋面粉到磨坊去，走着走着，小马来到一条小河边，他想，河水深不深呀，我能过去吗？小马去问老牛，牛伯伯，这条小河我能趟过去吗？老牛说，水很浅，能趟过去。小马刚要过河，一只小松鼠大叫，别过河，河水可深了，我的一个小伙伴就被淹死了。小马不知道该怎么办了，他只好转过身，哒哒地跑回家问妈妈。妈妈对小马说，到底能不能过河呢？你自己去试一试，不就知道了吗？猴子捞月。一只小猴子跳到井边，他趴在井沿上，向井里一看，大叫起来，不好了，月亮掉进井里了。猴子们听到喊声都跑了过来，他们向井里一看，也都喊了起来，不好了，月亮掉到井里了。一只老猴子捋了捋胡子说，别喊了，我们还是赶快把月亮捞出来吧。井边有一棵大树，老猴子先爬到大树上，他用两只脚紧紧勾住树枝，倒挂下来。一只大猴子爬上去，用两只脚勾住老猴子的手，猴子一只接一只，很快就垂到了井里。最下面的小猴子手刚碰到水面，水里的月亮就碎了。哎呀，不好了，月亮被我抓破了，这可怎么办？老猴子抬起头，突然高兴地喊，不用捞了，月亮不是好好的挂在天上吗？小猫钓鱼。有一天天气很晴朗，小猫咪咪和妈妈一起去河边钓鱼，一只蜻蜓飞了过来，咪咪把鱼竿赶快放下去捉蜻蜓了。蜻蜓越飞越远，咪咪捉不到蜻蜓。咪咪看到妈妈已经钓了一条大鱼，咪咪很着急，又开始坐下钓鱼。这时一只蝴蝶飞了过来，咪咪一看，蝴蝶真漂亮，咪咪就去捉蝴蝶了。最后蝴蝶越飞越远，咪咪还是没有捉到。这时妈妈又钓到一条大鱼，我连一条小鱼也没钓到。妈妈笑了笑说，呵呵，咪咪，你一会儿捉蜻蜓，一会儿捉蝴蝶，怎么画蛇添足？
代楚国有个贵族，驴和蝉，蝉在树上唱着歌，树下的驴，狼来了。从前有个放羊娃，每天都去山上放。小朋友，这个声音已经是最大的了。小朋友，声音太大了，但是注意别吵到别人了。小朋友，这个声音刚好。小朋友，声音关小了。小朋友，这个声音已经是最小的了。小朋友，声音关小了。小朋友，看我刚买的新鞋怎么样？你小心别弄脏了。想不到我想的没那么容易，我真的对。小朋友，看我刚买的新鞋怎么样？你小心别弄脏了。想不到我想的没那么容易，我真的对。复兴救国，战国后期，秦国就接二连三向魏国进攻。杞人忧天，杞国有个人，但有天会他，地会陷，自己吴强先生，强哥我改行不拔木了，专陪小朋友去玩，我本领可大了，唱歌跳舞讲故事，样样精通，你下命令吧。我强哥都随便给人讲故事的哦，既然是小朋友你要听，那我就讲给你听吧。孔融让梨。孔融四岁了，一天爸爸的一个朋友来了，手里提着一篮黄澄澄的梨子，孩子们快来吃梨了。啦啦啦啦啦啦！我强哥名不全，唱歌我都觉得难听，还是给你放原唱吧。小宝贝，快快睡。小朋友，你声音太大了，但是注意别吵到别人了。打我强哥干嘛？有事儿吗？没什么事儿，听我强哥讲故事吧。孔融让梨。孔融四岁了，一天爸爸的一个朋友来了，手里提着一篮黄澄澄的梨子，孩子们快来吃梨了。妈妈端着梨喊，妈妈端着梨走到孔融面前。